然后呢，看有没有食欲。大家好，今天我又给大家推荐凉皮的，大家可不要烦了，因为一直在推凉皮嘛，因为这个凉皮实在是太好吃了，所以很多家人们吃过都赞不绝口，一致好评，也确实好吃。这个没吃过的姐妹们一定要培养一下，尝一下这门凉皮，这里面真的很好吃 ，Q 弹爽滑，还带提示啊，打开包装啊，一拌，把这个调料放到里边，因为夏季啊，这个凉皮啊是大家都喜欢吃的一款经典美食。你在家可以烧个红萝丝，面煮面泡啊，开台即食，很方便，也很实惠。这口弹弹的。然后呢，看有没有食欲，没吃过的一定要培养一单，尝试一下，真的太好吃了。